蹬三轮穷游的，还带上一个大厨，没错，啊，我们老炮三轮车队，我们就带着大厨啊。说到大厨啊，可厉害了，兄弟们啊！咱家的大厨会做那个炸酱面，哎呀，那肉丝那个炸酱，我跟你说，那美的都不行了啊！刚才我们在菜场呢，又买了点肉，又买点排骨啊，买点肉呢，把它剁成末，做点炸酱，放在冰箱里。有的时候随吃的时候，煮点面条，一下子就好了啊。今天老久病了，感冒，然后呢，但是还好，还没有发烧。买了点药啊，吃上以后呢，给老九整点粥啊，整点粥让他休息一下，然后我们呢再走。现在呢，我们走到哪儿咱也不知道，反正就是马路边上啊。正好呢，咱们这儿有这么一块平地，我一看挺干净的啊，咱们就搁这儿短暂的先休息一下，然后做一个中午饭，然后咱们吃饱了喝足了，再继续出发。刺激！大家好，我是三儿啊，一觉醒来啊，天晴气爽，所以咱们今天呢要继续向前出发啊，看看能不能跑200吧，好吧？说到这里啊，昨天的老九的电池大家都知道啊，跑了120公里，结果呢还剩20%多的电。我们在查这个原因啊，这个原因可能90%是因为天气比较凉，所以今天的老九要用1档来去测试一下，看速度呢究竟能是什么样一个状态，包括呢这一趟跑完以后呢还能剩多少电，好吧？现在他们已经准备要开始出发了，兄弟们，咱们要跟上去啊！走。昨晚做梦梦见杨姐那个卤子，是吧？嗯，那个肉酱那个卤子，我跟你说，哎呀，那小面条，刚才我们买了细的，我看见了，又买了宽的，但是不知道咱们老九爱吃细的还是宽的？宽的，宽的。必须这个酒液，他现在是那种酒液。哎，我这次买了点宽的。他不爱吃细的。哦呀，我给你买点宽的，正好那个杨姐还有这冰箱里还有点这些东西。是。买点排骨，买点排骨。咱今天熬稀饭吧，弄点菜，然后弄有饼。啊，他就那个土豆丝儿，他别的没办法吃了。对，他就土豆丝儿嘛，就土豆丝儿，青椒土豆丝儿。对。要五花肉弄点五花肉，不要五花肉直接光干炒土豆丝儿就行了。买了肉都买了一样。荷叶，然后把那月牙饼那么多月牙饼呢，再有空气炸锅嘛，车上又有电，打一点饼，一人2个饼，1碗稀饭，稀稀拉拉一喝就行了。这不那个桑拿板嘛，那边角料嘛剩的，把它给切了以后给它来生火，这家伙看，哎呀，今天哈咱们矿泉水，这家伙我跟你说厉害了啊！这放了点肉哈，哎呀，这家伙厉害了，兄弟们！打稀的，他爱喝稀的，啊！给老九打点稀粥，别要米了，光要汤就行了。嗯，放点辣椒，给老九打点菜，再加点，够了，来，够了，来来，啊，饼，2个饼，是吧？对，好。3块。来了，吃饱了喝足了，啊，咱们这不撤吧？老九蔫了，撤了。哎，你看昨天我们还穿了多少毛衣，然后再加一个棉的一个外套，这今儿好，哎。直接半袖干上了，暖和。老九，你现在是1档开呢，还是那什么？慢着，最慢的那个档。好，你今天全程就是最慢的吧？然后看一看。电池还能剩多少？看着天气多好，兄弟们，这家伙可厉害了！你看这家伙，哎呀，舒服啊！兄弟们，看看我发现了啥？香蕉啊，
在路边上，正好我们发现了这么一个地方。其实这个地方停车也非常好啊。哎，这个地方露营多的好啊！啊，对不对？你这个旁边就是个这，你看这么大个地方啊！咱家896的哈，喜欢钓鱼的那些大哥们，你看到没有？这条路啊，永州方向有这个湘江，到处都有钓鱼点啊。不过这2天有点不行，你看有点涨了，平时的水位达不到这么高，很多地儿都可以来去钓鱼的。你看啊，那边桥的下面那边都有地方钓鱼。其实这个地方也可以来去露营，你看还有大车搁这里停着呢。搁这起锅烧油绝对可以，就是充不了电。但是咱们车上有逆变器啊，咱就不用来去害怕，咱车上本身就有电嘛，啊，挺好。跟你同款车比你稍微轻的人跑150还剩36%的。嗯，还剩59%的电，挺好。我昨天充满用了。对啊，剩我是95%了，走的。95%走的，95%走的，那就证明应该跑个140-150肯定是行呗。150公里还剩36的电。我已经超同款车3000瓦电机，已经超150了，超150。好了，兄弟们啊，我们现在已经找到了充电桩子啊。这个充电桩呢也是永州这一边的，因为这个地方还是归永州管啊。但是我们只能在这儿来补电，把电补满了以后呢，我们得要去找一个比较偏僻一点的地方，比较肃静一点的地方来去休息啊。因为这个地方晚上是不能睡觉的，因为就这几个充电桩子，到了晚上我估摸着人家也会来那个充电，所以说在这过夜就不是个常法啊。所以说我们要暂时的先休息一下，兄弟们啊。哎呀，这家伙。老九是躺着得要睡，我这也收拾，今天把车啊收拾了不少。越往北走啊，兄弟们，大家要知道啊，这个慢充特别的少，快充特别多，所以这个模块啊，这个是非常有用的，因为它有慢充的功能，也有快充的功能。